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你怎么样？没事。这什么地方、啊？看样子，我们是绕到这个山的后面来了。走，我往那边看看。 柳暗花明又一村，倒是缘分呀、啊。你先前盯着那壶看了很久，其实早就发现这壶底有玄机了，是不是？阿贝、啊、你怎么了？啊啊啊、他体内无心花的毒已散开，<唉>你运功替他压制一下。我，我为什么救这大魔头啊？ 还不赶紧的呀！算了，在没赚你近百串钱前，本少爷不能让你死了。这个小村庄怎么这么安静？ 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金渊盟尊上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之前提过这些词，你肯定知道些什么？为何我一想起来就头疼？啊，那个，这个金渊盟啊，你以前呢的确是金渊盟的大魔头，是那些人的尊上。不过呢，你现在已经改邪归正了，和他们不是一路人，所以他们才下毒害你的。嗯，怎么了？ 你的话素来不可全信，也不可不信。我和你说，我可不骗你。进<寸>李莲花，嗯，你觉得我们还能这样骗他到什么时候？不过，他若是恢复记忆，或许就能弄清金月盟到底发生了何事。我正好有好些事情想找他问个明白。是关于你爹的事儿、啊。 你猜他要是恢复了记忆，到时候是敌是友啊？石寿村。 这就是传说中的世外桃源啊！这个季节桃花又不开嘛，对吧？可这个村子这么隐蔽，红泉府主当真来过吗？时隔这么多年，想要找个人，怕是真不容易。这天都没黑呢，怎么外头连个人影都没有？ 哎，小朋友，问一下、啊，天黑了，叫你不要乱跑。哎、这村民够奇怪的，像是在躲避什么东西。不是说此地盛产如常玉酿，不少武林人士慕名而来吗？为何是这般光景啊？此处呢确实有古怪，我看天色已经不早了，不如我们先找个客栈，走。 看样子，这里已经很久没有人住过了。这个村子如此萧条，却在这里建了一个客栈，这建了给谁住呢？说不定几年前也挺热闹的呀。哎，你可别忘了，有许多的武林人士，来求柔长玉那样的。走吧，进去吧。